你今天有没有好好的爱自己？陪伴就是我爱你的表现。没有，我在看东西。不是在一起才叫爱情，我每天这样陪你也是一种爱情啊。生日快乐！从今以后，抚平你脸上的喜怒哀乐，就是我的事。深天你心底，森田药妆玻尿酸保湿专家。玻尿酸精华液面膜热卖中。